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民间故事会，分享不同的民间故事，传递正能量。古时山东济南府一带有个姓孙的财主家，孙老爷是个生意人，凭借着诚信经营和聪明头脑，短短十年时间就成为富甲一方的大财主。孙老爷有两个儿子，长子孙谦，小儿子孙良。俗话说得好，龙生九子各有不同。孙谦长得面如冠玉，一表人才，为人仁厚老实。而小儿子虽然身材和长子一般，脸上却有一大块胎记，样貌丑陋。当然，二人并非一个娘胎里生出来的。大儿子孙谦是夫人赵氏所生，只是赵氏身子骨肉，生下孙谦后不久就去世了。孙老爷续弦刘氏，孙良是刘氏所生。孙老爷和镇里王家的王老爷关系很好，王老爷有个女儿名叫王姨娘，有沉鱼落雁之貌，还冰雪聪明，是当地有名的美人。王老爷看中了孙谦的人品，有一天来孙家做客时，多喝了几杯，对王老爷说愿意把女儿王姨娘许配给他长子孙谦。孙老爷听了自然是高兴不已，他也早就听闻王家小姐不仅貌美如花，还温柔贤惠，大儿子一表人才，在生意上也是一把好手，和王家小姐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二人谈话时，被刚刚从外地赶回来的孙良给听到了。孙良可能是长相原因，他性格内敛，平时寡言少语，外人猜不透他心中所想。孙良听了眉头微微皱起，这时娘亲刘氏走了过来，他嘴角浮现一抹淡淡笑容后故意避开了。近段时间孙谦一直忙于生意上的事，他一回家爹爹孙老爷就提起和王家的婚事。孙谦温厚一笑，此事全凭爹爹做主。孙老爷满意地点了点头，对长子的表现很是满意，再过几年准备将生意上的事都交由他打理。然而当孙谦准备离开时，他像是想起了什么，轻声开口道，爹，弟弟也到了成婚年纪，是不是也要给他准备了？孙谦性格宽厚仁和，平时做什么事都会考虑弟弟，只是弟弟好像不领他的情，经常一脸冷漠的样子。孙老爷沉默了，过了好一会儿才面露赞许点点头。其实爹爹最担心的是怕一碗水端不平，让你们兄弟俩不和。你这个法子提得很好，爹爹明天就去找媒婆来。孙谦听了很高兴，忙点头。几天后，媒婆满脸堆笑告诉孙老爷说，镇上林秀才的女儿林如雪虽然不是大家闺秀，可也是肤白貌美，温柔贤惠。孙老爷放心不下，亲自去了一趟，果然林如雪长得婀娜多姿，也很懂礼貌，丝毫不逊色大家闺秀。他很满意地点了点头。当孙老爷把喜事告诉小儿子孙良时，孙良面色平淡，开口道，此事全凭爹爹做主。半个月后，孙谦迎娶王姨娘，孙家热闹非凡，家里上下都忙得不可开交，前来的宾客都夸赞二人真是郎才女貌，天造地设的一对。然而奇怪的是，在这节骨眼上，孙良不知为何有事外出，这让孙老爷大为不满。刘氏也是不解，不知道儿子为什么会外出。好在婚宴开席前，孙良及时赶了回来，说是给哥哥准备礼物去了。说完，他从怀里拿出一颗鹅卵石般大小的夜明珠，夜明珠散发着夺目光辉，一看就知价值不菲。想不到一向寡言少语的弟弟竟然对自己如此上心，一时间孙谦感动不已。婚宴上，孙谦一想到娘子貌若天仙，心里就美滋滋的，不免多喝了几杯，
待进洞房时已经醉得两眼迷糊，身子都站不起来。等醒来后，他发现自己竟然睡在偏房，一时间懊悔不已，连忙跑去洞房，妻子还在熟睡，面颊绯红，衣裙却凌乱不堪。见到丈夫醒来后，她一脸娇羞，假装怒嗔道：夫君，你昨晚太心急了，门窗多没关紧。孙谦听到这话，又见妻子这副娇羞模样，顿时又怒又急，连忙解释道：夫人，昨晚我睡在了偏房，肯定是有人冒充我的模样啊。一时间，王氏羞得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，他呜呜大哭起来：妾身以后还怎么做人？妾身对不起夫君啊。孙谦忙安慰妻子，说此事是他的错。然而王氏不听劝阻，泪水不断，坚持不肯走出房门。家丑不可外扬，孙谦只是把此事告知了爹爹。孙老爷听后愤怒不已，说一定要把这个贼给抓住。他犹豫一番后还是决定报官。很快，王氏在洞房也被人玷污一事传开了。王氏是大家闺秀，怎么受得了如此侮辱？不久后就郁郁而终了。只是王氏临终前有遗嘱，要把她的尸身送回娘家。孙谦含泪答应了，他把责任都推在自己身上，整天借酒浇愁，喝得烂醉如泥。此时孙老爷后悔莫及，他很后悔当初报了官，如今不仅没有抓到贼，还害死了儿媳。大儿子意志消沉，完全像是变了一个人似的，他不得不把生意上的事都交给小儿子孙良。好在孙良精明能干，孙家的生意没有受到多大影响，心里总算是得到了一丝安慰。一天，一个道人经过孙家门口，道人须发皆白，正好孙老爷从屋内走出，道人淡淡说了一句：宅子风水不错，只是门前的两只大狮子被人动了手脚，终究会影响气运啊。孙老爷定睛一看，看了好一会儿，才发现有一只石狮子的方向确实歪了，不禁对道人细致入微的观察力佩服不已，连忙请他进屋坐坐。道人也没有客气，大步跟着孙老爷进了屋。进屋后，道人面露古怪神色，突然开口问了一句：老爷，你们家近来是否发生了怪事？孙老爷神情一错愕，想不到道人还真有几分本事，连忙将儿媳受辱后病逝一事说了出来。道人听了微微点头，那天扮作新郎的并非是什么贼，而是一只小鬼。孙老爷听了大吃一惊，不过细细想来也对，若真的是贼人，怎么可能不留下一点蛛丝马迹，还请道人出手相助，老夫定会重谢的。孙老爷说完，连忙叫管家拿来银子。道人面露笑意，毫不客气地把银子收下了，然后开坛做法。不一会儿，道人大汗淋漓，气喘吁吁对孙老爷说：小鬼已除。孙老爷对道人一番重谢，又拿出了不少银子。此后孙家在生意上确实顺风顺水。孙老爷见小儿子孙良如此能干，甚至有意让他继承孙家的家产，只是孙家有祖训，家产只传嫡长子，一时间孙老爷为难起来。不久后，孙良娶了林秀才的女儿林如雪，婚后夫妻恩爱，日子过得很甜蜜。只是大哥孙谦仍旧是没有从悲伤中走出来，整天浑浑噩噩地过日子。孙老爷见了不禁叹息连连。一天，孙老爷病倒了，他自知时日不多了，拿出笔墨思索一番后，把房产都留给了大儿子孙谦，也不算违背祖训，名下的产业都留给了小儿子孙良。然而他刚刚写完祖训，
一个黑衣人闯进屋子，黑衣人心狠手辣，紧紧捂住了孙老爷的嘴巴。孙老爷奋力抵抗，他无意思中扯下了黑衣人的面罩，一看顿时就呆住了。黑衣人显得很慌张，听到门外有脚步声，连忙放开孙老爷，破窗离开了。进屋来，孙良见爹爹躺在地上，只剩下半条命，房间凌乱不堪，连忙叫人去请郎中。好在郎中及时赶到，孙老爷总算是捡回来半条命，但是整个人仿佛又苍老了不少，嘴里念叨着：“老夫真是瞎了眼，瞎了眼啊！”他讲直撑着身子，把写好的遗嘱修改了一番，把财产全部分给了小儿子孙良，还让大儿子搬出孙家。第二天，孙老爷去世了，多年来一直对孙家忠心耿耿的管家拿出遗嘱当众宣读了。孙良听了后依然神色平淡，刘氏则高兴不已，孙谦脸上略显失望。他收拾一番后就搬出了孙家。无依无靠的孙谦走在大街上，人们都嘲笑他，曾经风光无限的孙家大公子，如今却落魄到如此地步。就这样漫无目的地走着，一个道人叫住了他：“孙公子，等等。”道人笑了笑，继续说道：“孙公子，老夫等候你多时了。”孙谦一脸不解，道人解释道：“孙公子，快随贫道来。”道人大步往前走，来到一处人多的空地，此时有几个艺人正在玩杂耍。一个身材魁梧的汉子把面具一戴，顿时变成了一位面容精致的女子，众人见了啧啧称奇，掌声不断。一时间，孙谦也被艺人精彩的表演给吸引住了，不由得在心里啧啧称奇：“孙公子，你糊涂啊！”道人突然叹息一声：“道长，这话从何说起？”孙谦一脸不解地问道：“你妻子被玷污一事，其实不难想明白，那凶手在你们孙家来去自由，而且现场不留下蛛丝马迹，只有一种可能。”听到这话，孙谦猛然一惊，似从睡梦中醒来：“道长，那凶手你说是？”道长见孙谦明白过来，缓缓点了点头。这时，一个曼妙身影走了出来，孙谦定睛一看，顿时大喜：“夫人，夫君。”女子也抑制不住内心激动，失声叫道。一时间，二人紧紧拥抱在了一起。良久，女子才把孙谦放开，道出了实情。原来，女子正是孙谦的妻子王玉娘。新婚之夜被玷污后，她悲痛欲绝，后来被一过路道人开导，她才振作起来，决心要找出凶手。经过几天暗中观察，她发现了凶手留下的蛛丝马迹。一番推敲后，她惊愕不已。为了证实心中猜想，王氏故意装病，还服下道人给的药丸后假死了。接下来，凶手继续作案，扮作孙谦的模样，假装要掐死孙老爷。孙老爷一气之下修改了遗嘱，把家产都分给了小儿子孙良。想不到那凶手竟然是最信任的弟弟。孙谦一脸叹息：“夫君，妾身还有一计，要那凶手现出原形。”接着，王氏将心中的想法说了出来。孙谦听后频频点头，道人补充了一句：“贫道闲来无事，可以帮二位一把。”孙谦夫妇连忙对道人感谢不已。当天晚上，孙家不知为何飘来白雾，隐隐约约传来厉鬼惨叫声，一时间，孙家上下人心惶惶。这时，王氏大步走了出来，大喊：“追凶手，捉凶手！”他追着孙良不放，把孙良惊吓得两腿发软，连忙往内屋方向跑。还没跑几步，孙老爷像是活了过来，挡在了孙良面前。孽畜，
还不快快交代？孙老爷怒斥道。孙良被惊吓不轻，声音颤抖着交代了谋害大哥孙谦的事实。一旁的刘氏听了后面色苍白，管家顿时愤怒不已，忙叫下人去报官。孙良被抓，孙谦重新回到了孙家，还把夫人王氏接了过来。管家见少奶奶安然无恙，顿时感动得流泪，说是孙老爷在庇佑孙家。至于刘氏，不久后就病逝了。孙谦夫妇对道人感激不已，要拿出银子重谢，道人则一脸惭愧，是贫道监管不力啊。原来孙良戴的面具是出自道人的师弟之手。那天道人师弟做法驱鬼，其实是做样子，为了打消孙老爷继续追查凶手的念头。孙谦夫妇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的法子抓住凶手，让人拍手称奇。不过孙良能够认罪，还是因为他心虚，这也应了那句古话，若要人不知楚，非己莫为。人啊，还是得多行善事，勿生恶念，否则到头来会恶果自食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不知道您看完后有什么收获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离开前不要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期待下个故事与您再次相遇。